你干嘛呀？你就嫁给我吧，彩礼38.8万，一分不少的给你。那彩礼我可以带回去给我弟弟结婚用吗？什么你弟我弟啊？等结完婚之后就是咱弟。另外咱弟结婚的话，我再给他买辆新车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也是要面子的人啊。那你现在还剩多少存款了？哎呀，我对钱不感兴趣，存款也就几个小目标吧。等咱结婚之后，我把我存了30多年的积蓄全部都给你。你放心，在咱们这个家里，钱不是问题。我说白了，等结完婚之后，我的命都可以给你。我只想安安稳稳的过日子，然后再生个儿子，想想就多幸福啊！哦，对了，哪怕是最后儿子跟你姓，我也愿意。好吧，那你可以去楼下超市先给我买个榴莲吃吗？可以啊，那你先让我亲一口呗。你先去买嘛。你就先让我亲一口嘛，就亲一口。